大家看这边我们乡下的房子啊，我们现在还在用这个，这个是有一部影片我就分享说在台湾我看到这个东西，我觉得很不可思议，可是他们家是没有在用，可是这边呢他们家真的有用哦。这个是天线，就是你看电视的时候你要用这个才有讯号这样子，这个东西我们这边呢乡下的路真的没有规则，然后弯来弯去的，然后我给你看一个很不可思议的，就是这里这个画面在我们路上都会看到牛哦，这是我们越南的牛，红牛，哇好美。大家有没有觉得像台湾好几十年前的样子呢？这个牛如果我们穿红色的话它会来攻击我们，所以我里面是穿红色的，我不敢露出来。你看这小牛我们越南语叫混杯混杯混杯，哎哎哎哎，他觉得你在他觉得你会攻击他的小孩，不要好恐怖，好恐怖哦。小孩玩的时候他妈妈会生气，哦好恐怖哦，吓死我了。知道我前面是什么画面吗？他说谁要卖狗卖猫吗，这样子的越南的习俗就这样，因为我们越南还是吃狗肉猫肉，所以他是这样子的。大家应该觉得看到这个画面会觉得为什么会这样，可是我是觉得说我们越南吃狗肉也有是我们的习俗嘛，所以我觉得是尊重。对，在路上啊你会看到很多人没有戴安全帽，然后他们都会一直按喇叭，到每一个转弯的时候他会按喇叭，然后我在骑摩托车也没有戴安全帽，还融入习俗。我们越南木工厂，放下我的时候我们越南这边呢会广播，就是广播电台，就一个很大很大的一个喇叭，然后广播给全部的我们这边的人听，他讲说今年要怎么去种田啊种米之类的，对对，说哪个时间种会比较好。这是我们越南的广播，他讲这样子的，前面这边啊是我们最热闹的一条路，就像你想象说我们在台湾的时候每一区都会有一个最热闹的一条街吧，我们这边就是，所以县政府，我们这边的县政府这条路做得非常好，就很大，看很美的，你看现在是下午时间可以看夕阳呢。给大家看我们这边的房子，这个房子长这个样子，然后两边都会插国旗，越南国旗，你看很多家庭他们外面都会插的我们越南的国旗。你知道为什么我们越南每一个家庭会插的国旗吗？因为前阵子是东南亚的足球赛，那我们越南那时候也站起来然后第一名，所以我们越南就是很爱足球嘛，所以每个家庭都会拿一个国旗然后插在外面的门口，所以表示说为国家加油，然后也表示说我很爱足球。我也很爱足球，很喜欢看足球。他在大便耶，你看啊，然后远方那边是他们准备打那个准备踢足球，他玩遍了，他这边搭边然后他们那边在踢足球，小心小心踩到球扭死。我后面这里啊就是我们的加油站这个样子的哦，然后你知道吗我们现在的油在越南的油真的很贵，你知道一公升多少钱吗？一公升大概台币40几块钱，到目前为止是40几块钱，可是台湾现在还是30几块而已嘛，对不对？然后你想哦，台湾跟越南那个薪资相比那么差，
那个汇率是1:800多嘛，可是在越南的油还比台湾贵，我真的还是不懂为什么这样子的。哦，还是当牛，走吧，好 ，OK， 然后我们再去继续看后面。Hello。然后路边呢，随时会看到椰子啊，还有甘车水。然后我们这次杂货店很大，对不对？一直走。跟你说，这边是我们的国中，这是我的国中，好怀念哦！我的国中在这里。然后这边是卖狗肉，这是卖狗肉、卖猫肉的。这是我们越南做牙齿的，这是牙医。你看牙医长这样子的。你看我们越南小孩这么小，还要去扫地，比较棒。我们越南乡下的路边都会有垃圾的，你看，塑胶啊什么的都很多。所以我才觉得在台湾怎么那么厉害，路上真的是完全没有什么任何的垃圾，就是很少很少的。然后你知道为什么我们这边那么多垃圾吗？因为我告诉大家，我们越南的乡下没有垃圾车，垃圾车只有在城市大城市才会有的，哇，乡下是真的没有垃圾。所以我们越南的垃圾就是大家自己处理，想办法处理，有些人就像拿去扫，然后或者是去拿一个比较远的地方丢着，对，就这样子而已。对，我之前呢拍很多东西，拍很多照片，然后我朋友跟我说，哎，这台湾的路边怎么那么干净，连那个连田边也很干净。我说是不是台湾真的是处理垃圾有够厉害。我刚刚看到一个人，他直接跳下去游泳，跳下他的那个家里的水池游泳，很可爱，他直接跳了。然后你知道吗，我们越南小孩哦，越南乡下小孩都这样玩，很多邻居的小孩出来，然后一起玩这样子，然后乱跑，到处乱跑这样子。我以前小时候也是这样子，就是这样才害你被惩罚。以前也是我常常被妈妈打，因为常常跟其他邻居的小孩出去玩，然后忘记回家就被打了。我会讲日文吗？我说不会啊。然后他说我姐姐会讲日文。我说为什么？因为我姐姐去日本。他说我姐姐要我要国小四年级的时候我姐姐才会回来。你看乡下的小孩就这样，那他还吃冰棒，乱抓住乱跑吃冰棒。在我们越南乡下的路边有时候会看到这个画面，就是他们的那个他们种一个果子，然后他们放在边，然后让边晒，然后让摩托车或是车子经过的时候把它压碎，然后果子啊，像那个东西，他们有小小就是果子，然后他们会来收拾这样子的。然后乡下的环境，乡下的好像也蛮方便的。像这个小朋友刚经过有没有来，然后把它碾过有没有。我们现在卡在这里，然后我们不知道怎么过，因为怕会被攻击。怎么办？他们在洗澡。哇，你看有点像笑。哎，他们在洗澡。哎，刚刚在那边玩牛的时候啊，还差点被攻击，然后现在我跟陈没跑过去那边，然后我们只能回头，然后来看一下我们这边有牛，有黑色的牛跟红色的牛，有没有很多。哎，你知道以前我小时候啊，我舅舅常常带我去挤牛，可是你知道吗，红牛不能骑，因为它比较有个性，然后黑牛的话可以骑一阵。因为我外婆他们有养黑牛嘛，所以我舅舅以前常常带我去遛牛，然后
骑上去那个黑色的牛，因为黑色的牛它是水牛嘛，然后它很温和，你骑上去它不会怎样。可是红牛很恐怖，红牛真的是会很会攻击人。看，好多牛。以前我们这也会养牛，可是我那时候是养红牛的，没有养黑牛。然后红牛也是差不多这么大，然后养了好应该有十几年了。然后每一年它会生一只小牛，然后拿去卖赚钱。好，那 OK， 我们今天影片到这里。今天跟大家介绍我们越南乡下的路到底有什么，有什么有趣的。对，那我们今天影片到这里，拜拜。